因为福利嫌他妹妹打呼声音太吵，然后就跑到另一头来睡，但在这边还是能隐约听到火腿打呼的声音。希望所有人都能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，希望疫情早点过去，大家到时候都能逛想去的地方，吃想吃的东西。中国加油，我们加油！给你们听听福利和火腿的打呼声，这是福利的，这是火腿的。